五百行，唐·杜甫。孔明庙前有老柏，歌如青铜，根如石。双皮六语40围，带色参天2000尺。君臣一语实际会，庶务犹为人爱惜。云来气接巫峡长，月出寒通雪山白。一昨路绕锦屏东，先主武侯同毕公。崔嵬枝干交远古，窈窕丹青互有空。落落盘踞虽得第，冥冥孤高多烈风。扶持自是神明力，正直原因造化功。大厦如倾耀梁栋，万牛回首秋山重。不录文章事已经，为此减罚谁能诵？苦心祈勉荣蝼蚁，香叶中经诉鸾凤。志士幽人莫怨嗟，古来财大难为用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